Hello， 大家好，我是永和彼得潘，欢迎大家再次来到彼得潘的无市场教学系列。我们上一集已经跟大家介绍完变速的技巧了，今天彼得潘就是要来拍摄一集大家已经敲碗已久的下坡教学。然后我现在人位于关山自由车场，在影片开始之前，如果大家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麻烦请先帮我订阅起来，那这样以后就不会再错过任何一支新的影片了。那我们就直接切入正题吧。在我们上路之前呢，我们一定要先确保我们战区是可以使用的。那最重要的不外乎就是我们的刹车，还有轮胎。那我这边使用的轮胎是马吉斯的 28C High Roll 轮胎。那刹车呢，你一定要确认你的来鳞片是可以使用的，这样你等下在路上的时候才不会发生任何危险。好，在我们开始之前，有几个重点要先提点大家。我们等下在紧急刹车的时候，我们需要先将速度稳定下来。我们需要先点后刹，将速度放慢到一个合理的速度范围。接下来呢，要用更大的力道，缓慢的点前刹。注意哦，是更大的力道，因为如果你后轮用的力道比较大的话，后轮相较于前轮是比较容易锁死的。所以呢，我们会把比较重的力道、比较重的刹车力道放在前轮。但是这时候会发生什么问题呢？如果你把刹车力道比较重的放在前轮，然后这时你的重心又比较靠前，这时候速度一慢下来的时候，你的人就会整个往前翻了，不是吗？所以呢，这时候我们需要再多做一个动作，就是把屁股移到比平常做的时候往后的位置，所以整个动作连起来会变成先把屁股往后，接下来呢稍微点一下右边的后刹，让速度先慢下来一点点。接下来呢，缓慢的加大力道点前刹，让速度整个慢下来，并且最后完全停止。所以这个练习呢，就是可以让你在这个过程中控制你的刹车力道，还有你重心的摆放。好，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一起开始吧。我们抓一个可能差不多10公尺上下的距离好了。希望等一下我们在那条白线刹车的时候，可以顺利的在这边停下来，会从这边开始刹车，然后希望时速40的情况下，到这边可以完全刹停。好，我们走吧。现在我们正式开始绕圈喽。等一下我们要将我们的时速提升到40到45上下，最后再刹停。现在我们进到最后一个弯，准备喽！屁股往后坐，后刹、前刹、刹停。所以安全刹车的第一步就是你要衡量你自己的能力，来知道你等一下这个速度需要的刹车距离是多少，这样你才有能力安全的将车速减到一个合理的范围。但因为我是用碟刹车，所以我这个制动力会比其他的车强一点。如果你是用框刹车的朋友，那你可能要辛苦一点，你到时候在刹车的时候就需要抓更大的一个安全距离。好，介绍完刹车技巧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过弯了。那我们等一下还是先从这个弯幅度不要那么大的方形环状车场来练习一下。我们等一下的目标就是将重心控制在一个合理的位置，让你在过这些90度的直角弯的时候，不太需要做停脚的动作，让你能顺利的一边踩踏，一边用比较高的速度过这些90度的直角弯。这边就是可以练习你重心的摆放，这样更可以帮助你等下在过发夹弯的时候可以有更大的控制度。但如果你要一边踩踏一边过弯，有一个比较大的前提就是你在踩踏的时候，你的踏板有时候会是在下齿点的位置，所以你在有倾角的时候，你们会发现，当你倾角越来越大，这个踏板就会离你的地板越来越近。到这个时候，你的脚就会整个告到地上，而且当你有穿卡鞋的时候呢，你其实你的侧缘还是会凸出来这边一点点，所以你最大的倾角可能就是差不多这样了，所以这个就是你的极限了。当你过弯的时候超过这个极限，你就不能再踩踏板了，你就要把这个踏板呢放到上齿点的位置，这样才能顺利的过弯。好，现在我们要将速度拉起来。所以这些弯呢，只要你倾角没有超过刚刚我们讲的那个幅度的话，你就会一直踩，
抓一下你的重心。所以我现在时速是35，等一下我会慢慢加速，希望大家可以加到50、40了。45了。好，我们现在已经破关了，从刚刚那个90度的正方形环状车场已经出来了。今天教学在进入正式下坡之前，最重要的一个部分，也就是这个弯，这法夹弯。这法夹弯呢，也是这个关上自由车场最两端最大圈的这个地方。OK， 现在可以正式进入我们过弯的环节了。我们过弯主要有分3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就是从这边入弯，接下来呢会绕着这个走，会进到弯中间，这个动作叫做过弯。接下来过完这个弯之后，我们就会顺利的绕着这个圆环出去出弯。那这边都有几个重点需要提醒大家。第一个就是你在入弯的时候呢，你需要用到我们刚刚所教的第一个技巧，也就是刹车技巧，将你的车速先减到一个合适、安全的车速。那在这边呢，因为这边有2线道嘛，我们通常会选择走比较外面这个线道，从比较外侧入弯。在你等下过弯的时候呢，会有一个比较大的半径，也就是说你这样倾角可以不用那么大，也可以比较安全的过弯。所以这也是我们俗称的外内外走法。那在这边需要提点大家非常重要一个重点，就是呢，你在这边一定需要把你的车速减到一个合适的速度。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等下在过弯的时候，我们其实是不会再多补刹车的，因为在这时候多补刹车，你的抓地力就会突然改变。就是假如说你到弯中间，发现速度太快了，怎么办？你再多补一下刹车，补的这一下刹车，你速度一改变，向心力就会改变，你到时候可能就会滑出去，或者是直接躺下来了。所以这其实是比较危险的。所以我们会希望在入弯的时候，你就将速度减到一个合适的范围。接下来呢，我们在过弯的时候，就是我们要用到刚刚所教的第2个重点，也就是你的重心。所以刚刚我们在练习那个90度的过弯，你这时候就要运用到这个技巧来过这个幅度比较大的弯。那在这边，你的眼睛、你的视线，你要看着你的出弯点，而不是看着你的轮子，这样可以更好的让你掌握你的方向，然后更顺利的出弯。当你发现你已经可以顺利过这个弯的时候，你就可以慢慢的松刹车，这样你出弯的速度就会比别人快一点。那我们等下先不用急，我们先用一个比较合理的速度带大家先慢慢掌握一下诀窍。等一下最后我会用个比较快的速度过这个法夹弯给大家看。好，我们就开始练习吧。然后把音响360 Go Ultra 架在那边了，所以当我们通过的时候，它就可以直接拍到我们。那用比较慢的速度的时候，我会先用上把带大家看一次。所以等一下我们是不用按刹车的，我们只需要控制我们的重心就过出弯。所以呢，从外侧走过去，然后将你的眼睛看出弯点的位置，这样就可以顺利过一次。那因为我们速度没有那么快，所以不需要太大的回转半径，所以我们等下稍微将速度提升一点，一样还是不要按刹车。我等下会走在最内侧车道，因为这样可以控制你的重心。这时候看着出弯点，这样就顺利过一个弯了。当你速度更快的时候，这时候可能就需要把重心压低一点，这样就需要用到下把。所以我们再稍微快一点，一样不按刹车，合适的速度，看着出弯点。过弯，刚刚一路上都没有按到刹车，所以呢，我们最后一步就是要做非常快的入弯，要开始按刹车咯。好，所以现在用我们刚才的刹车技巧了，我一样是走内圈哦，等下速度更快的时候才会走到外圈。那同时也请各位注意我的刹车。
我在弯中间是不会补刹车，而是会慢慢放开。这时候加速，3速，对，好，屁股往后放，点刹车，前刹点一下，弯。最后一趟，我们就用最快的速度入弯加出弯给各位看。那因为当你速度快的时候，你入弯跟出弯的速度一定会有比较大的差距。所以这时候，如果你想要达到最快的速度，你其实会需要在入弯前先将档位变轻一点，以去配合你到时候出弯比较慢的速度。最快速度40了。好，后刹，屁股，出弯，看这样就会马上做加速。前刹点一下。OK， 我们先用第一人称视角来带大家跑一次这样完整的一圈。OK， 所以刚刚还有一个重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 get 到？你要避免你的踏板卡到地上，所以等于说你在过左弯的时候呢，其实是左脚会抬起来的。反正呢，就是过哪一个弯就抬哪一只脚。像是你要过左弯，就要把左脚踩在上齿点；如果你要过右弯，就是要把右脚踩在上齿点。你要怎么样更顺利的过弯？就是你在另外一只脚，假如说你在过左弯的时候是右脚，右脚需要稍微用一点力抵住你的踏板，这样可以帮助你更稳定的过弯。在离开我们的关山驾训班之前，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今天使用的器材。我今天使用的是 Insta 360 Go Ultra， 然后旁边这台呢就是360度全景相机，也就是 Insta 360 X5。这台小的相机真的太猛了，我刚刚几乎所有侧拍的影片都是这个录出来的。它可以随身携带一个很方便的脚架，所以等于说我把这个架在这边，它刚刚就可以录到我在这边的片了。更屌的是，它这还可以拆下来。这拆下来之后呢，这一块它其实是有磁吸的效果，它可以直接吸附在你的车衣上面。因为我里面有一块磁吸的项链，所以等于说这个只要这样放，它就可以照到我前面第一人称的景了。而且这还只要53公克。现在 Insta 360其他产品也有双11特惠，所以大家千万不要错过喽。偷偷跟各位说一下，用我的优惠码 INRAT 3G 购买这个 Insta 360 Go Ultra 的话，还会获得一个免费的保护贴哦。现在我们就要去北部车友蛮常骑的一条叫做剑南路，在那边练习一些下坡技巧。大家看前面就是剑南路的起点了，我们等下就爬上去，然后先顺滑一次，给大家看怎么样安全的下坡。接下来呢，我们就会用比较快的速度做一个收尾。OK， 在我们爬到顶之前，我们再跟大家53一下。就是我很常听其他车友说，上坡比快，下坡比慢。他们都说，哦，你们下坡都太快了啊，这样很危险呢。没错，下坡快到一定的程度，确实风险比较大，因为你的反应时间就会比较少。我觉得这一点是没错的，但是慢不一定代表安全。安全是当你熟悉你的车子，对你的车子操控度很好，然后你也很专心下坡的时候，这个东西就是安全。我以这样来举例好了，大家应该都有开车或者是骑摩托车的经验吧？骑得很慢的，你过去的时候，你会反而觉得说，这个人我需要注意他一下。快当然会比较危险，但是慢不一定代表安全。当然，磨练这些技术有什么好处？就是可以让你可以控制的速度范围更大。假如说你技术好，可能时速40、45、50都在你的掌控范围。有任何一个什么意外出来的话，虽然反应时间很短，但是你都是可以用你的技术来弥补这些东西。但是如果还没有练好技术，就一直去外面追求速度或者追求功率数字的话，那么你在下坡有时候这个速度就会远远超出你可以控制的范围，危险就很常发生。而且这导致后果可能是你未来的半年或是1年，可能因为骨头断掉都没有办法骑
车。所以鼓励大家多多拿出你们的单车，多骑车，这些技巧全部都是需要练习的。所以等一下呢，我们就是用个下坡来演示给大家看，怎么样把我们刚刚在平路所学到的一些技巧转换到有坡度的地形上面。下坡的时候，因为坡度的关系，身体会有个比较往前倾的下滑力，所以这时候为了平衡重心，我们需要再将身体往后放一点，就是你的屁股需要再往后坐。所以说，越陡的坡度，你的下滑力会越大。这么一来，重心就要放得更后面。其他的部分就像是我们刚刚在关山自由车场绕圈的时候所教的那样。最后下坡的时候更要注意地上的路况，像山路，地板上可能会有裂缝、水沟盖、凹洞，或者是地上的枯枝落叶，这些都可能是造成车身弹跳还有打滑的一些小小的风险。所以说我们在下坡的时候，除了要灵活运用我们刚刚所学的技能之外，还要专心的面对这些路况，这样才能下得又顺又安全。等一下呢，我们就是用个顺的节奏，虽然快，但是顺。把等一下的重点放在我们的重心转移、前后的摆放，还有刹车的方式，还有力道上面。那这边我通常会先打开地图，看到等一下前面有什么样的路况。前面有个右弯，要骑，要提前做好准备。看到之后，屁股往后放。水沟盖要小心，减速条也是。好，这边有水沟盖要小心。很重要哦，那马上就把速度减下来，5弯。所以刚刚我们教的技巧基本上能用的都用到了。好，这期影片也到这边结束了，相信大家也透过这部影片学到了蛮多东西。所以不论你是因为下坡摔过车，或者是近期下坡摔车，导致你没有办法像之前一样那么自由自在下坡的车友们，希望这部影片都有帮助到你们。那也别忘了帮我的影片按赞加订阅我的频道哦。我是永和彼得潘，我们下次见，拜拜。